卧槽，意外事故频传。 在下班的途中，突然在停车场门口昏倒在驾驶座。2016年11月12号，47岁的台中公车司机郑志明把车开到总站大门口，随即陷入昏迷，2周后脑溢血辞世。心情真的是很复杂了。我自己去帮我大哥去给他做拔管的动作，这个。 边擦鼻血，行车记录器拍下郑志明最后身影。事发当天，他一边续开车16小时，家属直到调出班表才明白过去10年郑志明是这样过的。连续10天，他晚上的11点9分休息，隔天早上5点49分马上接着上班。这个黑色的全部就是车子在动的状况，一整天全部都在开车啦。 出事前半年，郑志明每月工时超过300小时，不过劳就赚不到钱，但每个月薪水浮动大，其中加减乘除从未透明。他本俸12,200而已，工作日数27天，43,458，开不满几天不好意思，一天至少就扣3,400。他的加班费怎么计算，从来没人知道。耐不住过劳倒下，郑志明的案例只是冰山一角。 6:40。啊，你为什么想那么早出门？因为我们还要做一些准备工作啊。天未亮，顶着低温小雨赶到车场，开始漫长一天。班表的上班时间指的是车到首站的时刻，驾驶在40分钟前就得一切就位。 表操课一天平均3到4趟，每趟来回近3个小时，没有用餐时间，连如厕的3分钟都有困难。现在时间已经超过傍晚的5:20了，我们跟着驾驶到他的最后一趟，但眼看眼前这条路呢，其实会特别的塞车，也就是说到了终点站的时间还要多久无法预估。但现在最后一趟了，会不会很累？ 还好，因为我们有休息了两个多小时。今天班表算比较佛心来的哦。最累的是第2趟、第3趟，晚上睡得少嘛，早上起来爬了之后就爬完第1趟、第2趟就开始会想要睡觉。不感觉累，因为平常上班几乎17、18个小时，今天虽能提早下班，塞车人考验注意力。 时间是晚上的6:40，我们终于回到车场了。距离刚刚的上班时间已经整整经过了12个小时，更别提在上班之前的前置作业，以及到下班回到车场之后，还得来做车内的例外清洁。而这些内容呢，通通都不算在工时当中。地毯式巡完车内环境，回厂半小时后，驾驶终于能下班回家。因为它这个班算是最凉的班啊，大概10天里面大概这种。 班大概可能只会出现一次吧，疯狂的是班表是早上5点出门，晚上12点半到车场，4点多又要准备起床来上班了。最该充分休息的运输业却成为轮班间隔下最苛刻对象，客运业过劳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攸关乘客、行车安全。客运公司却逼驾驶签署自愿书，肇事责任一概自行负责。司机自己本身他也要维修我们。 自己车子的损坏，也要去赔偿，然后还要被记过扣薪。劳基法修正案成功送出委员会，轮班间隔从11小时下修至8小时。染血的道路上，政府没学到教训，客运驾驶过劳问题恐将雪上加霜。